一程军旅路走了17年，仍在土。一身绿军装穿了17年，不褪色。一个军营家住了17年，在心间。下连的时候，我就到了现在的单位。第一任班长，他也是一个老猎人。那时候的部队里面，对猎人这种称呼是一种很高的荣誉的象征，类似于兵王。他对我们挺好，就是训练上，他认为就要像狼一样野，都快练哭了，导致我们对他呢又爱又恨。当时我累肯定是累，就是说能承受。好了，我班长的猎人我也想去试一下，但是不太深，因为当时我并没有想在部队干那么长远，也没有想到我班长对我影响那么深远。想回家，我班长很舍不得我走。我当时也是第二连兵的副班长，是比较少的，他说你不能走，素质也比较过硬，也能吃苦，把自己的事情干明白，然后再培养更多的人出来，别稀里糊涂的了。我当时慢慢的思想也在改变，真的要走的那一刻舍不得了，或者说这可能就是我要的生活。在这个过程中找到了自己的这种价值跟定位，我想成为他这样的人。就刺激的生活一下子就来了。一下子飙到了快车道，每一个科目都在极限边缘疯狂跑。看见不见？我班长说最难熬的可能就是前两个星期，练到后面我才知道并不是全程都很难熬。练够不以数练，它是以时间来定。举圆木可能举一个小时，也可能举两个小时，一天晚上7次紧急集合，审讯反审讯，整个背都抽烂了，扛着原木去行军，背囊22公斤，感觉每走一步，每滴一滴汗，都在割刀子，无时无刻绝对的清醒，绝对的意志，就是现在我都感觉，每一个科目都还是就近在眼前，活灵活现。他比我还高兴，相当于自己带的兵有出息了，就很欣慰。走的时候我们哭得很厉害，他也舍不得部队，但是他年龄也到了，班长走了，我要走在第一位，真正的独当一面。我的班长在这么多年教育我，算是给他交了一份满意的答卷。同时呢，换一个角度讲，对这个连队的贡献我感觉还没有完。当时心里面就只有5个字，武装侦察连，回馈连队对我的信任。回家了，就是看到熟悉的训练场都感觉很亲切，我想把这个牌子发扬光大。具体带了多少集训队我自己也记不清楚，每次都在展示展示，不然他们不服啊，都是佼佼者，听过我的名字，但是他不知道我真正的实力，直到他们知道这不是故事，这就是事实，他们慢慢的就跟你走得更近。作为军人他就是佩服强者。
这可能也是从我班长身上传承下来的，就会不自觉地想到我们武装侦察连的兵怎么能在训练过程中打退堂鼓呢？当时他们都是我的小兄弟，身上流血掉皮，我自己心里也很难受。武装侦察连印在了我军旅生涯这十几年，我觉得它很神圣。我认为这五个字不单单是放在我心里，应该放在全连每一名战士的心里。作为一名17年的老兵，尤其幸运的是我17年的军旅生涯能在同一个单位中度过，他伴我长大，如今又有机会让我为他奉献。武装侦察连这五个字对我来讲就是我心中永远的家，那么只要我在武装侦察连一天，我就要给他添砖加瓦，让他进步一天。这就是我一个武装侦察连17年老兵的承诺。